特点啊，这个整体来讲是偏水型长啊，水型人呢是富有艺术特质的啊，偏敏感。那么通常呢纹路也是比较浅、比较细，纹路呢整体的弧度也是偏弯曲，富有想象力。但是这个长型呢，它长型是水型，但是纹路来看又偏直啊，这叫长型和纹路不相配。啊，这就导致一个什么问题呢？就会导致他本来呢纹路偏直，是一个偏现实的人，他硬要装作对什么都不太在乎，哎，对什么事情都显得一副高高在上、很艺术特质的样子啊，其实内心呢是很在乎一些小利小惠的，啊，没有公主命，偏得公主病，这样就很悲剧了。那么这个悲剧发生在哪里呢？你看他生命线啊和事业线同时发生折断。这个就说明啊，这个长期这种很作的性格，会导致中年的时候啊出现很大的问题啊，甚至呢从此一蹶不振啊。生命线的断开呀，也使得他人生之路发生重大的改变啊，生活方式也是发生了重大的改变。那尾端的三角纹和事业线上的三角纹呢，都说明啊他人生当中的阻碍，因为他个人的一个性格会导致这种原因这个问题出现。啊，就是它本身呢，是一个纹路和长型啊不相配的一个受想特点。